夏夏，娃娃没喝完了吗？咱准备走吗？马上好嘞，喝嘛，好好喝啊。作为一个3个孩子的妈妈，在娃娃成长的过程中，最担心的就是娃娃感冒、发烧、咳嗽这些。尤其像我们小姨妹这么大的，每天要注意呢，吃奶轻快了，身体发不发烧了。这几天身体出现一些状况，有点咳嗽。我咨询了一下医生，说让有的检查一下。帽子戴上啊，帽子戴上，咱们走啊，带你去看一下啊。来，成了，咱给医生穿医生证子诊所给看一下来。一天1万安高吧？你这快交钱姐，以后再不要问这个问题了。你戴一段时间不就晓得了？我就随便一问，你咋这么大的反应了啊？你一天连管不管，你能知道熬不熬了？我一天干也有我干上的事了吧？好嘞，不要找借口了，赶紧穿起咱走。咋就弄了这？你一天连娃娃衣裳都穿不了，这么个。来，去。这不能。好嘞，让你妈来啊！哎呦。娃娃给穿好了，现在到我们镇上的诊所给检查的看一下，走出来。哎呦，抱不了，那你咋抱？哎呀，你好好抱上，体会一下有娃娃的乐趣呢。抱不了，你抱上。看你爸爸。走。哎呦，滑了。这把你带到，不要叫别走。哦。吃奶的状态那些都好着了，精神也好着了，就是有点咳嗽。对，贴。哦，你贴上。哎，一鸣，你也看见医生害怕了。哎，给看动画片，给放个动画片看啊，给你拿着玩。再拿点雾化药。刚给你检查了一下，配上一点药，吃上2-3天再看。没事，是我知道了。没事，妈妈慢一点啊。一鸣好了。看。得嘴上别上。给娃娃做完雾化，吃了药，安稳的睡着了。这几个月有娃娃有的，我感觉我的精神状态也不好了，老是瞌睡了。妈妈。你先休息去，我照弟弟。是吧？那行，没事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霞姐。在我们这边，每到快过年的时候，很多朋友们都会做些肘子吃。这是我们家的3个肘子，刚在锅里把皮烫了一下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既简单又好吃的家常红烧肘子的做法。洗净的肘子过一下水，加一点葱姜、白酒去一下腥。水开浮沫一打，煮上10几分钟，捞出来。把肘子皮上的水分擦一擦，抹点老抽上锅炸。油温6成热，下入肘子炸。把肘子炸上色，皮炸干，捞出来。锅里留点油，炒糖色。下入肘子，
加点葱姜，2个多肉料包，生抽。肉料包里面就是咱们平时做肉用的那些香料，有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草果、小茴香这些。最后来一把盐，盖上锅盖，小火炖上2个小时，再泡上1个小时。肘子弄好了，出锅。李宁拿盘子。来。今天的年味美食红烧肘子就做好了，还给浇了一点卤肉汤。哇，闻起来猛香嘞，能开吃了。哎呀，看这好美的大肘子，快吃。嘿，不行，光吃里面就算了。你煮了半天就煮了这么干了？啊，就想吃锅手上这点肉。哎呀，2个可美了，敢吃。来，就让我2个。哎呀，李宁啊，你看这是你撕在身上的，这才是好肉呀。对了，这样才粗蒜汁子可美了。哦。哎呀，你们都爱吃点瘦的，我就爱吃肥的。哦，现在咋能吃这个了？可肥了嘛？只有一点不黏了。真的？可美。吃吧吃一块。吃肘子要出皮了，皮上肥而不腻，越香。是吧？吃吧吃一个大皮。你还耐了？给了吗？哎呀，胀。哎，你吃吧。胀。叫我吃。我给我再炒一个。可没事。我炒了半天。再炒一块嘛。哎呀，肘子还是皮好吃。皮香。哎呀，就能吃这一块了。好好吃噻，还有一个肘子了呢。家常红烧肘子做的时候，把肘子洗的净净的，过水的时候多煮一会儿，然后抹上老抽在锅里炸一下，加上调料，小火慢炖上2个多小时以后，再泡上1个小时，这么做出来的肘子，皮尖馅的，里面的肉肥而不腻，特别的好吃。喜欢的朋友们可以试着做一下。没啥了。李宁姐吃美了。姐，这肘子我也看会了，我也给小波做个红烧肘子。开会就好。那个肘子不就加点盐，加点老抽就这么出来了？差不多。快，你们应该吃吧，这个肘子撕开吃嘛。啊，吃不动了。好好吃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，喜欢的朋友们记得帮我点个赞，谢谢大家，朋友们，下期见，拜拜。拜拜。嘿，大家好，我是霞姐。刚买了2袋鸭胗儿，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家常版的爆炒鸭胗儿。把鸭胗儿往进洗一下。
洗净的鸭汁儿，凉水下锅，加点葱姜、干辣椒、白酒、盐，盖上锅盖，把鸭汁儿先煮熟。把煮熟的鸭汁捞出来，鸭汁让凉一会儿。我再切点配菜，青红辣子。把鸭汁儿切一下，全部准备好了，上锅炒。锅里倒点油，油后下入葱姜蒜、干辣椒、花椒，6头炒香以后下入鸭汁儿，青红辣子，少来点盐，鸡精。麻花，来点红油，再来点胡子麻。李宁，拿盘子。来了。今天的家常版爆炒鸭汁就做好了，哇，猛香嘞，能开吃了。李宁都吃上了，该吃该吃，好吃吧？不错香。特别。好吃，今天炒的最多，这么大一盘子。呀，我超不吃鸭汁，结果做出来还好吃了。我是超怕泄气了，就不能吃，就这么弄出来不泄气了。反正腥味要去粒了，鸭汁本身就比较腥嘛，所以你腥味去了就咋些做出来都好吃。萝卜泡可对了，就那几天泡那个，越好吃了啊。麻花好吃啊。
哦，这里面可香。你们俩觉得鸭胗好吃还是麻花好吃？李妮聊聊。我觉得都好吃，麻花好吃。你们不是爱喝酒，再拿点酒个嘛？嗯。这酒该最美了嘛。那是。那这玩意没事。咱好先喝酒吧。呀，都吃饱再喝，吃饱再喝。哎呀，李妮这个打酒打的，我以后打不开，有技巧了。我就叫不开。来了，教下我，我想学点技巧。来，喝酒。来，我要喝是一个手的来。好的，你喝少的。你就慢慢给我们俩拧两杯。鸭胗牛啤酒太美了。家常摆的爆炒鸭胗，煮的时候倒点白酒去腥，然后加上青红辣子和麻花一爆炒，这么做出来就猛香了，太好吃了。李妮俩太爱吃了。哎呀，我今天是哪吃了？来喝酒。来。哎呀啊！来，再来一杯。来，再喝一杯。来。哎呀，爆炒鸭胗把啤酒喝特别了。两瓶完了，再拿两瓶。啊，我给他拿个来。好，来，李妮给倒上来。来。你今天是想喝酒来还是酒呢？想喝酒了，想跟你们俩好好品瓶凉的。没事，呀，小姐喝酒了。一盘子萝卜都叫亮亮吃完了。我吃2个。这萝卜可不好吃了。可不好吃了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，喜欢的朋友们帮我点个关注，顺便再帮我点个赞，谢谢大家，朋友们，下期见。来，咱再泡一杯。来，李妮来。呀，1年多没吃鸭胗了。想吃来是吧？